在茫茫人海中，寻觅终身伴侣是一段奇妙又艰辛的旅程。有人一帆风顺，也有人披荆斩棘。寻觅 APP 为孤独的你量身打造交友方案，准确区别用户划分，帮你定位心动对象。我们会因为机缘巧遇而心动，也会因为兴趣相投而心动，也会因为日久生情而心动。寻觅 APP 能将用户信息高效整合，提升配对的成功率，让您在最短的时间内找到最适合的他。温小姐，久闻大名，这次能跟贵公司达成合作呢，是我们寻觅的荣幸。您客气了，我能看看他吗？当然。A 级会员能在 A、B、C 3个等级中自由选择，那么 C 级呢？能在 A、B 级中进行反选吗？这样公平吗？我个人认为，鞋子不仅仅是鞋子，是一项可以穿戴的珠宝，可以使用的艺术品。温小姐不愧是国内数一数二的设计师，太漂亮。但是她会不会有点太过于华丽了？小单总，您刚从单总手里接管公司，可能对这个行业还不太了解。公司建立开始就实行分类制度，短时间内没有办法更改。这双鞋子的设计灵感来源于灰姑娘，水晶鞋使王子与灰姑娘相认，象征着爱情。所以呢，这是一双婚鞋，比起日常款，确实会复杂一些。好的，我明白了。那还有别的事情吗？过段时间要为重要的客户准备特别礼遇，市场部那边呢决定要送高跟鞋，客户经理负责选品。我觉得这一款鞋如果送给我们重要客户的话，他们肯定会非常开心。不好意思，打扰一下，吴总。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啊，我有个信息可能需要跟温小姐您确认一下。您是万丽的温馨小姐？我叫温柔，是女鞋品牌 Polymoda 的创始人和设计师。哦 ，Polymoda 是我们前不久刚刚创立的一个手工设计师品牌，是我们温柔小姐在意大利读书的时候。品牌故事我就先不听了啊，这上面写的挺清楚的。我刚刚呢考虑了一下，咱们这款鞋子漂亮是漂亮，但是太过于华丽。不是，刚刚我们设计师介绍过，这是一款婚鞋。其实我们刚才已经决定了，决定要跟国内一线品牌万丽继续合作下去。这个当然是我个人的原因啊，我认错人了，我把您当成另外一位温小姐了。所以您认为另外一位温小姐设计的鞋子更胜一筹是吗？我明白贵公司选品的出发点，Polymoda虽然小众，但是我们非常注重品质、格调。而且相比之下，我们的价格也更加有优势，不是？如果说把 logo 遮住了，这两双鞋有明显的高低之分吗？温小姐，这贵不就贵在 logo 上吗？温馨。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谢谢，谢谢。你这拿的什么呀？螺蛳粉。出去。没事。出
出去！不用，衣服上都是味儿。衣服不错，但电梯又不是你一个人的，怕走你出去，耽误你。你俩谁先动的手？你这人怎么这样啊？不光打人还撒谎，明明是你先找的事儿。你不是在电梯里吗？你看到了吧？是他先找的事儿。你说是不是？你说话呀！先动手的确实是这位粉色衣服的女士。你不说。坐下，你留下来。刚才谢谢你，没事儿，有空去喝杯咖啡吗？等下次有机会。虽然暴力是错的，但善意是真的。小单总，你怎么在这儿？有个客户紧急求助，说是碰到一对疯男女，让我下来帮忙解决一下。你不用去了，已经解决了。那可是咱们的重要客户啊！去跟那个客户办理退费，我们寻觅不跟这种人做生意。好，那后会有期了。哎呀！你没事吧？其实还是有事的。你又救了我一次，我还不知道你的名字呢。我叫善良。我叫温柔，是女鞋 Polymoda 的设计师。其实我这次来，是来寻觅谈合作的。寻觅？没错，寻觅。Polymoda 是由我和我的合伙人韩青于2018年在意大利创立的时尚品牌，有女鞋跟女装2条生产线。那名字的灵感来源于我毕业的百利慕达时装学院。那百利慕达时装学院呢，位于佛罗伦萨，那里具有传承1000年积淀下来的艺术气息，与最前线的时尚潮流发生了碰撞，诞生了 Polymoda。Polymoda 的设计既现代化又富有艺术的气息，非常适合都市女性。那虽然说我们的品牌在国内还不是非常的出名，但是在国外很受欢迎，有很多的皇室成员以及演员都穿过我们的鞋子。那 Polymoda 呢，主张客制化服务，我们有着意大利古老的手造皮具制造工艺。接下来我给大家看一下我们在意大利的工作间。好，谢谢大家。以上就是我的介绍，希望可以促成我们的合作。你们觉得怎么样？我觉得温柔小姐的鞋子挺好看的。恕我直言，Polymoda毕竟是个新品牌，和国内1线品牌万利没法比。是 Polymoda， 对吗？你说 Polymoda 跟万利没法比，我觉得正好相反。无论是实用性还是观赏性，Polymoda 都设计得更加用心。小单总，这双鞋是送给我们重要客户的，还是需要注重一下品牌价值。温柔小姐的 Polymoda 实在是太小众了，网上根本搜不到任何的有效信息。送这样的鞋子给我们的重要客户，他们会认为自己被轻视的。我虽然不太懂鞋子，但是我发现了一个细节，这2双鞋都用了小羊皮，但不一样的是，万利把小羊皮用在了鞋底，而 Polymoda 则把小羊皮用在了垫脚。他懂你啊。所谓的品牌，就是把最好的那一部分展现给外人。而我们做婚恋交友 app 要明白一个道理：婚姻恋爱跟鞋子一样，
舒不舒服只有脚知道。把羊皮用在里面，就是把最柔软、最舒适的部分留给自己。你们觉得呢？温柔小姐，预祝我们合作愉快。干得漂亮，我们第一批货算是有着落了。我觉得我也要有着落了。你胃口不会这么大吧？单总，谢谢你对 Polymoda 的认可。待会儿你有没有时间，可以跟我一起吃个晚饭吗？回去了，不让我送你过去，真可以吗？距离产生美啊！开玩笑啦，你放心，我会保护好我自己的。那晚安。晚安。大家好，我是温德瑞拉，你们想我了吗？那今天呢，其实想给大家介绍一下我的穿搭。没错，今天我搭了一件灰色的连衣裙，然后呢，我戴了一个帽子。其实这样的搭配呢，我觉得其他女孩子也可以一样的去参考，包括我今天的鞋子的搭配。这是什么鞋？这是我和好朋友一起成立的设计师品牌。哦，原创啊。Polymoda，意大利品牌。他就是我的合伙人，也是这双鞋的设计师，刚从意大利回来。
这双鞋我要了。这个是样品，我们还没有出大货呢。我可以等。哦，这边请。传家。你今天不约小单总喝咖啡了吗？怎么有空过来？有没有品牌，给人的感觉真的差这么多吗？嗨，一般人在不了解一件东西或者一个人之前，都是通过第一印象来做判断。你看，你微博每涨粉2万，我们的鞋子就能多卖出几十双。就连在童话故事里，灰姑娘也是换上了漂亮裙子才去见的王子。这小单总呢，还是挺难得的，直接跳开了外在，看到了本质。所以，灰姑娘去见意中人之前，先换上漂亮的裙子。喂，单总，对不起，我刚刚有些事情耽搁了。啊，你居然一直在等我啊？那等一下还在你公司楼下的咖啡厅见，可以吗？Take me back to where it all began. Did you fill your days with money or with love? It turned out okay, that's all you'll ever say. But all my ears and all my heart away. Maybe you're perfect as you are. You prefer to give your love to someone else. Maybe you're wondering why I care so much. But it hurts to see you fighting with yourself.你好，买单。哎，怎么总能让你请客呢？这次我请。小姐，买单请往这边走。小姐，这是您的账单。这个是我微博粉丝的数量，我可以帮你做推广，所以你可不可以帮我打一个大一点的折？老婆，虽然咱们的闪婚有点仓促，但是流程一定不能含糊。你想要什么样的婚礼，我尽全力去满足。我想要长长的拖地婚纱裙，安排。最好还有那种华丽的南瓜马车，安排。要在一片绿绿的大草坪上。绿色草坪。老婆，不如就在你家里结婚吧。我家？对啊，你上次给我看过照片，你家的那个庄园门口有一片特别漂亮的大草坪。有吗？哪一次啊？不方便啊。方便。那大大的绿色草坪，安排。在你家结婚，就这儿。不，这不是我家，这儿才是。这么大，还好吧，主要是漂亮，先租它个3天。再漂亮也不行啊，
我们现在是拿到了徐宓的订单，但你和善良约会的时候，非要坚持跟他 AA 制，你我都快成破产姐妹了。善良对我来说真的很特别，我喜欢他并不是因为他的身份地位，他是第一个从我的设计中看到我良苦用心的人。我相信他就是那个对的人。但王子之所以会跟灰姑娘相爱，是从那场舞会开始，因为辛德瑞拉她有了水晶鞋，才能出现在王子面前。不，王子看上灰姑娘不是因为这些。我相信善良是打心眼里尊重你，他相信你的梦想，认可你的价值，而不是因为你看起来养尊处优的样子。再说，你也不能骗人家一辈子吧？我之后会告诉他真相的，而不是现在。而且，我只要这单生意谈成了，我们的品牌就立住了。好了，明天我们还要跟工厂谈合作，早点休息吧。我这么多工作呢，今天我住这儿，那我在直播有。这批水晶材料非常抢手，既然温小姐有需求，那自然先做温小姐的单。你可要搞清楚，合作的是哪一位温小姐？当然是普利莫达的温柔小姐，而不是万丽的温馨小姐。说实话，前段时间万丽也询问过这批水晶，他们已经付好了定金，可是突然取消不要了。没办法，那可是他胜券在握的订单，被撤了。所以嘛，这做鞋子跟做别的事情是一样的，还是得靠自己。好，我先去打印合同。你今天不是要去试婚纱去吗？这么重要的订单，我当然先忙完这边，我再过去了。我今天才知道，对于灰姑娘来说，卖鞋比结婚还重要。你知道的，我最想做的事情就是成立自己的女鞋品牌。之前咱们屡屡碰壁，但现在，咱们第一批鞋子终于要生产出来了。没有什么事情比这更重要了，鞋子肯定是第一位。我们婚纱店要下班了。小婵总，温柔小姐快到了吧？师傅，还有别的路吗？就这条路了，过了前面红绿灯就好了。那我能在这儿下车吗？老公，善良。老婆，你没走？傻呀你！你没来，我怎么可能走呢？我猜你肯定是马不停蹄的从工厂赶过来吧？饿坏了，我给你买个外卖。对不起，我迟到了。员工是不是都已经下班了？没有，我带他们出去吃饭了。温柔小姐来啦！开始吧。After the tears have been dried, drop all the fear in your eyes. I can see through your disguise. I still love you. After the shouting is through, the heart a bit battered and bruised. Taking a good look at you, I still love you.
we can't survive. They say we'll never thrive, but I see love in your eyes, 你好美， baby. 我发誓，我会让你成为世界上最幸福的人。 But I see us as we float to shore. 下个月就是我接手寻觅之后举办的第一次线下相亲会，选址非常重要。单总，您放心，这件事情小美已经在处理了。只不过我们一直有一位客户袁小姐，她的资料我们发给了很多客户，这么久过去了，基本上没人选择她。刚才袁小姐联系我，问我进展怎么样，一个人都没有吗？有2位客户想要见袁小姐，但是袁小姐几乎每周都要去福利院做义工。 所以时间有点冲突，后面就没有问了。福利院义工，这么好的姑娘居然没人选，男人也太肤浅了吧！让袁小姐去参加我们的相亲会，这个不太符合我们寻觅的制度吧？仅凭一份资料就对一个人下判断，这未免过于武断肤浅了。袁小姐能坚持去福利院做义工，足以证明她是一个非常有耐心而且善良的人。 这样的人在我们的规则里被淘汰，这真的合理吗？爱情面前人人平等，我们要把选择权交到每一个客户的手上，让他们透过外在来看本质。这份新资料就当作是袁小姐的入场券，我相信她一定会找到那个真正欣赏她的人。去办吧。好的，老板。原来善良也在怀疑公司制度，他看中的并非收入和身份之类的标签，而是内在品质。我误解他了。 啊，所以他不是你想那样的。透过外在看本质，是我肤浅。他真的是人如其名，又单纯又善良，还是个良家子弟。既然你看到人家本质了，你也搬过去住了，就趁早跟人说实话。我试试看。那我今晚就跟善良坦白我的真实情况，我相信他还会接受我的。毕竟他爱的是我这个人，就像我爱他一样。 老公，我知道你愚蠢、轻佻、头脑空虚，然而我爱你。我知道你的企图、你的理想，你势利庸俗，然而我爱你。我知道你是个二流货色，然而我爱你。为了欣赏你所热衷的那些东西，我竭尽全力。为了向你展示我并非不是无知、庸俗、闲言碎语、愚蠢至极，我煞费苦心。 我知道这会将会令你大惊失色，所以处处谨小慎微，务必表现得和你交往的任何男人一样，像个傻瓜。我知道你仅仅为了一己之私跟我结婚，我爱你如此之深，这我毫不在意。老婆。 毛姆的这本书写得太好了，这么微妙难以表达的感情，他精准又轻松地写出来了。毛姆啊？老婆，你怎么一直在抖啊？啊，没事儿。我应该热，我去洗个澡。哦，快去。 老婆，你怎么了？没有，我就是在想，我怎么这么幸运呢？找到你这么好的老公，他帅气不说，脾气还好。我们在一起都这么久了，我从来都没有见过你发脾气。那是不是有人对你有所隐瞒，你也不会怪他？
你会不会觉得我这样特别没有原则啊？不过严格的说，我只对你一个人这样。你还记不记得你第一次去寻觅的时候遇到那个客户经理？我把他辞退了。为什么？他跟我说，你故意引导他把你认成万丽的设计总监，说你居心叵测，这怎么可能？对呀，怎么可能啊？就是他认错人了。你这么优秀，干嘛要伪装成别人？他这么做就是为了掩盖选品失误。但其实那只是个误会，你也没必要辞退人家。可是谎言是不分大小的，这是品质的问题。无论是我还是寻觅，都不能容忍一个满嘴谎言的人。你怎么就确定人家在说谎呢？你和他，我肯定相信你啦，小傻瓜。老婆，你之前跟我说你父母常年在国外，那咱们马上就要结婚了，他们会不会要？怎么了？我就是很感动，有你这么好的老公。所以你就不打算告诉他？我想说实话，可是我早晚看到他那么相信我的样子，我怎么敢跟他说他信错人？开不了口。你说善良那么爱你，没准你告诉他了，他就马上理解你了。可是善良越对我好，我越不敢冒这个险。那既然现在骑虎难下，不如就把生米煮成熟饭吧，先把婚结了。反正善良他不是那种会在乎门当户对的人嘛，而且他肯定也不会介意我的家庭背景的，所以我没有必要在这种关键时刻去戳他。谢谢啊。吃点好吃的。这是我点的外卖吗？这跟图片完全不一样。人家这都说了，图片仅供参考，以实物为准。这就是欺骗消费者。好吃不就得了？是挺好吃的啊。你看，这它还标注了呀，这是无糖蛋糕，不含任何的色素，是用天然果汁上色。所以啊，你以为这只是一个表里不一的普通食品，实际上呢，它又营养又好吃，非常非常的适合你。所以啊，可以从外在看到本质。没错。你在给我的蛋糕辩解，还是在给你自己辩解？我是替寻觅的客户辩解。公司人员构成单一，但业务稳定，预期回报率高，但企业文化难以服众，经营模式老旧，业绩堪忧。什么样的客户会在服务反馈写这种东西啊？关键这位苏先生还不是我们的会员。看来他不是来找对象的，是来找茬的。我去会会他。好。自我介绍一下，寻觅总裁善良，汇鑫投资苏子光。苏先生，我看了您的资料，您是在投行工作的，收入不菲，外形条件也不错。我不知道您想要找什么样的对象。你这样的。我们公司决定投资一家婚恋交友 APP， 寻觅是同类产品中的最优选。单总有兴趣的话，合作一下。难怪，我就觉得苏先生不像是来找女朋友的，
你们公司各个方面都不错，我尤其喜欢你们的经营理念，门当户对。但是这位小姐的资料，我有点看不懂。我以前被一个女孩用同样的方式骗过，比如她住在城中村，因为有露台，告诉我是上里，跟资料里的这个独栋倒是异曲同工。这位袁小姐的资料，我们只是在个人真实信息的基础上做了一些优化。我们是希望给每一个会员一次机会，跟能看到自己闪光点的人谈恋爱。那你能接受你的另一半用这样的方式骗你吗？我的运气特别好，我的妻子不会骗我，而且她还很完美。这个世界上不存在完美的人，存在？没有，有。老婆，